富里乡基拉哥赛部落在这个星期假日举办了丰年祭，乡公所特别赠送部落文化礼金，也借由部落丰年祭的传统技艺和族人齐聚一堂，离乡背景的孩子们也了解祖先生活方式及仪式的象征意义，要凝聚族人的向心力。每年丰年祭中，借歌舞展示族人的精湛舞技以及歌喉，连着几天的盛宴，将部落祖先流传下来的祭典、男子年龄阶层组织、祭祀祖灵、捕鱼祭以及情人之夜等，都一一传承下去，代代相传。富里乡的吉拉格赛部落在周末举办丰年祭，乡公所特别致赠部落文化礼金之外，借由部落丰年祭传统祭仪与部落的族人齐聚一堂，离乡背景的孩子来了解祖先生活方式以及仪式的象征意义，凝聚族人的向心力，更祈求先祖护佑丰收平安幸福安居乐业。接下来还有姆拉定、吉拉米代、公埔以及安住与巴族耶等部落丰年祭即将陆续热闹登场，欢迎大家前来同乐，一起感受富里原乡之美，享受部落的热情跟活力。记者高雄双富里乡采访报道。